2003年，哥哥张国荣在愚人节这天选择了离开。他去世后，梁朝伟一直保留着他的联系方式。有一天，梁朝伟无意间拨通了他的电话，没想到这次通话却让梁朝伟大惊失色。众所周知，刘嘉玲和张国荣是好朋友，但大家不了解的是，梁朝伟和张国荣关系也不错，在两个人还都是娱乐圈的小透明时就已经认识了。那年，两人在春光乍泄剧组相遇，因为特殊的经历，两人成为了知己。在拍戏时，张国荣因为不知道什么原因病得特别厉害，上吐下泻，看了医生也不见好，为此他甚至写好了遗书。梁朝伟看他这样特别着急，就想尽办法帮他找了专业的医生。经过治疗，张国荣的病很快就好了。回国后，他们也一直保持着来往。2003年，在人面前一直乐观开朗的张国荣选择了用极端的方式结束了自己的生命。梁朝伟他们知道这个消息之后，一时间没有人敢相信。后来媒体公开了张国荣的遗书：我过得很痛苦，自己是个好人，从未做过坏事，为何到头来会这样？一代巨星就这样陨落。他去世后，他的朋友们也深陷痛苦中，但日子还得过下去。几年后的一天深夜，梁朝伟因为睡不着，就打开了电视，电视上正巧在播放张国荣的作品，于是他触景生情，找到了张国荣的联系方式，给他拨了电话过去。他一直以为这个号码早就不在了，但没想到却接通了。我是张国荣，现在我无法接听电话，有事请留言。听到这个熟悉的声音，梁朝伟把刘嘉玲也叫醒，让他也听了一下留言。后来他们才知道，这是因为张国荣的家人为了能够听到他的声音，一直把电话给续费了。